哎，小朋友，你知道那是什么吗？我知道，那是防身警报器。我们都挂在书包的肩带上，我每天都有带。很棒！使用口诀叫拉跑，安全意识不可少。没错，那你们知道如何使用吗？市长请看。今天我爸爸要带我去打球，要早点回家喽。哇 ，really？ 好好哦 ，Goodbye， 拜拜，拜。嘿嘿，好可爱的小孩，一定很好骗。咦，怪怪的哦。你什么都没看到，你什么都没看到，没看到，没看到。嘿嘿，看我的厉害！哎呦，那是。救命啊！别怕，我们来帮你。妈咪，警察先生，谢谢您送他回家。小红帽很机警，遇到危险的时候拉响了防身警报器，让大家听到声音，一起来帮他。对呀，老师说要自己随时注意身旁的环境有没有危险。还好我们每天都提醒你，出门时记得带防身警报器。我自己也会检查有没有电哟。哇，你真的好棒！第一次拿到防身警报器，测试完后就立刻系在书包或背包的肩带上。使用的口诀是叫、拉、跑。遇到危险的时候，大声喊叫，拉开防身警报器的插销，引起周围的人注意，并赶快跑到安全的地方。小朋友也要经常检查防身警报器，如果发现声音变小，就表示快没电了，记得更换电池。如果有不清楚的资料，还可以在防身警报器的专网查询呢。请家长提醒小朋友每天佩戴，也请大家在听到警报器声响时伸出援手，共同保护孩子的安全。系上警报器，安全无顾虑。台北市政府教育局关心您。